今天是4月19，我们在时髦的店住的一晚，他的床真的还蛮好睡的。我们今天德岛的行程就要结束了，23班会结束。今天正准备往24，准备要跨县市前往修行的道场。今天的路程大概是30公里，我们不知道可不可以走得到，但是我们就加油。昨天 Harry 的脚也放的差不多了，我们看他的鞋子，反正我要帮他背，他说他自己背，好，我们就要出发了。昨天不觉得很神奇吗？我们选择的那条路本来是要走近的，结果后来我们想说走远的，结果只有那边有车站，而且到站的时候药妆店在旁边，太神奇了！而且我们想要买盐塔、喷的鸡的修足时间、水泡贴，全部一次补足。所以我今天脚就好了。昨天23分要完，多一天休息日的话，又有温泉，饭超好吃，它是炸鸡，还有沙滩可以看。药王温泉礼拜3经营到礼拜天，1、2休息，才会跑到灯塔那边去跑。有时间可以在那边多停留1天。然后发现这里又要涨了，所以我要赶快吃。还有后面最喜欢的日清的杯面。23到24，在13公里的时候有家小的超商哦，中餐那些都可以不用买着背在身上。刚刚我们在休息的时候遇到一个德国阿公，他是逆打的，他说这是他第7次来骗路，因为他的太太去年离开人世，今年他就逆打，他每走到一个海滩，在那个海滩上面写他妻子的名字，金刚杖杵着，等荡着来把那个名字给抹去，听了觉得好感动，好浪漫哦。好香哦。Harry 刚帮我选的。你喜欢吃咸的热狗面包啊？好咸哦。没有，这是咸。这是什么？刚买的，因为它上次这是葡萄 cheese， 好好吃哦。周神，可以看到海了哟。到内七海岸，下面有很多的人冲浪，过去看一下。这边有个浪头喽。我们后面冲浪的圣地。12点半吃午餐，一样是饭团，但是我们这边呢，你看，听着海浪声吃。还有一只狗是在骂我们，有没有？不知道它在骂什么，听不太懂。还有这个咖啡啊，能量饮，我的是梅子口味。我的是海老已经吃光，剩下没奶吃。这个能量棒，这个阿萨希本满坚果啊，巧克力好吃。脚又开始在肿了。这边就是阿波海南最后一站。水好清澈，无法控制哦。我们走了要30公里了，哇，脚快痛死了。走了那么久的路，看到这刻的美景，真的会觉得感动。31.88公里，10个小时又7分钟，有多流月，好开心哦。那我们赶快进去吧。我也喜欢。我们今天住的地方。洗澡的地方，毛巾、洗衣机、shower。超有 feel 的，喜欢这种感觉。他们的小模型，哦，好可爱哦！太热了，一人先一杯清酒。老板娘送我们小仓山庄的米饼，很好吃，很有名。老板娘说，这边每个人第一次来都是要喝水酒，对啊。我是第一个客人说要点的清酒，所以他有点哦。看一下吧，确实。我们的德岛行程4月19前天就过完，明天就要跨马。好之前进，今天破纪录了，今天是我们
最久最长。那个鹤林是看龙寺跟平等是走11个小时。对，而且我觉得爬新的道，说真的，我们不知道去想什么，我们都很专注脚步、比较受伤，怎么调整呼吸、调整步伐、鞋带的松紧、装备背包的松紧。哇，调整的东西太多了，没有时间去想其他的东西。没有办法。对，你的每一步脚步都要踩稳，不然就会自己会受伤。像昨天，像我今天也是，今天我脚走到脚底板，感觉有点像脚底筋膜一样。可是我其实这几天都是这样子，赶快止痛一下。对啊，我觉得今天很为自己，昨天脚这样子肿起来，痛到完全不能走，今天居然还可以完成自己设定的目标，34公里不简单。可是我觉得往后的行程可以前后走，中途达成，走完最重要，不要因为硬撑然后让自己受伤。我觉得今天大概就是我们的极限，真的极限。知道说平坦的路是走30，然后距离，你的是32，我的显示是34。今天的奖章，这是我们今天 hiking book 的，给你看一下，真高兴。这就是我们今天走的，今天第9天哦，真的很充实。早上我们大概都是5点起床，其实早上走比较舒服，太阳还没有起来，越早走越好。但是我觉得我们走8小时差不多了，10小时。紧绷，10小时太紧了，对。这样，一个是 OL， 一个是 Old Man。不错，很推荐，我们很喜欢。然后请大家跟我们一起接下来往高知的路上走。对啊 ，OK。老板会冲浪，超酷的。好啊，有飞机呀！我们现在要等喂食哦 ，camping 卡，哦，超赞的。这是他们的酒单。我们刚刚就是喝了这支酒。这是老板。我狮子说，这好像不错哎，可以要1杯吗？好啊。主人在外面喝酒，可能跟你突然I love this。我们刚刚吃完饭，结果老板娘就说：“哎，这是我们明天中午的 lunch。”1人2个饭团，我好感动，好感动。对，而且是热的，超热的，人真的好好哦。对啊，谢谢他们。老板娘说什么？这个啊，酒单的触感真的，从到现在最舒服的一件，真的好柔软。这大概几只了？哦，你现在几只也摸得出来啊 ？OK， 晚安。哎，有人笑得那么灿烂是怎样？终于买到了。很久啊，因为这边有厕所。啊，终于有那个饮料机里面有可乐还有的。哦。